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赵佑。今天的影片比较短，我想要稍微说说我对基因的看法。我想在健身或是重量训练的世界里，所谓的基因比较好，应该就是付出一样的训练跟时间，有人可以长比较多的肌肉，可以有比较低的体脂，可以有比较大的力量，或是有比较好的骨架跟身体比例。我也常收到一些私讯说，他跟朋友同时进去健身房训练，也都同样努力训练，可是一年后他朋友就是比他壮，推的比他重，让他很灰心。其实我是不太懂为什么要很灰心。基本上我们大部分的人都是基因普通的人，只有极少数的人的基因特别好或是特别差。你身边的确可能就有基因比你好的人，他可能付出比你少的精力就练得比你壮，但是那又怎样？他基因很好跟你有任何关系吗？他会因为基因很好，所以不需要训练，也不需要控制饮食，就有很高的肌肉量跟极低的体脂肪吗？不管你基因好不好，你都需要努力训练才会有成果的，不是吗？你的朋友基因很好，你应该要做的是好好恭喜他，然后请他感谢他爸妈给他这么好的基因，但最后你还是要回头拥抱你的哑铃跟杠铃，努力的举起他们几百下之后，你才会进步。最后我想说的是，不要去担心一些你无法掌握的事情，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事，尽力做好就好。健身的目的是要让自己变得更好，不是要让别人看起来更糟。希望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，假如你喜欢这个影片，也请帮我按个赞、分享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可以关注我的粉丝团跟 IG， 那边会有更多照片跟健身知识的分享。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，谢谢大家，